是他们吗？他们来这边工作是为了什么？你以前有这样的经验吗？最好不要再看了，赶快回去做事。去吧，别看了。Dale， 跟我来一下。很抱歉今天让人来到这边，但现在是特殊时间，我想你应该很清楚状况是什么。我是风险管理部门的，我们认这个部门是裁员开始的地方。请你明白，这当中没有自然恩怨。今天这层楼大部分的人都被解雇了。这份文件里面有公司详细的赔偿方案，公司会赔偿你半年的收入，你也可以持有手中所有的勤务部位直到到期。明天中午12点以前，你可以选择要不要接受公司的提议，明白了吗？是。由于你的工作包含许多公司的机密，公司必须要做出一些动作。你已经为公司工作19年了，我想你应该很明白。什么意思？你的大楼通行证、电子信箱、浏览器以及手机，都将在你走出这扇门之后停止使用权利。现在请你回办公室收拾东西吧。暂时的。如果可以帮你，我才帮你。你告诉我是谁 Dale， ？Max？ 是的，你乱猜了。Sarah？ 我就知道。Dale，这是运气不好。哦，是哦，是哦。boss，我你看。行啊，最近暂时都是这样子。可是我想在离别前跟你说声谢谢。不用了。可是你是这里的 boss 的啊。我知道了。这边要我做到一半的工作，那不让我继续做完，你就看着办吧。小心点。哎，走吧，下班了，你也走吧。我没事，我再坐一会儿。哎，当今当去紫金酒吧，庆祝我们还没有被裁员。我等下再打给你们了。好吧。喂 ，Will， 我听到你声音，你能出去讲吗？哎，你现在过来了吗？不，你快回来。什么？现在办公室有很重要的事情要跟你报告。11点。是，相信我，这很重要。哎，怎么了？为什么要我现在回来？这是戴尔临走前给了我的东西，而且他在电梯门合上之前说的最后一句话是“小心点”。什么？说小心点。所以我才很好奇啊，于是我就马上把这个 USB 打开来看了，然后才发现这里面不是什么好东西。这是什么？这是我们目前账目里面所有东西。戴尔在试着算出这些东西在目前的风险下亏损的最大可能性，然后这是结果。什么时候发生的事？今天，这是我刚刚算的，而且这些曲线完全相反了。
而且比预期的还要差出很多，损失比现在公司的市值还要高出很多。这还只是这层楼的。是，好，我明白了。那调有人呢我不知道那些被 fire 的人电话都被停掉了。 ？Shit！ 你打电话给 Dale， 我打电话给 Boss Sharon。Hi Will， 这是我们公司首席风险分析师 Sarah， 这是我们公司证券交易点主管。你好。Will， 你刚刚在电话里面说的，现在给 Sarah 看吧。这是你们子公司下风险管理部门的人算的。是 Peter， 对不在离职前给他一批资料。你怎么看？我需要时间分析，但看来 Peter 知道他在做什么，所以我们是遇到问题了。Will， 你们交易部把账户上这些东西卖出去，需要多久的时间？几周吧。你知道我们部门只买和卖，缺少任何一方都不行。如果缺少任何一方，很快这件事情大家就知道。一旦事情泄露出去，那我们就完蛋了。知道。Sarah， 你允许放在报表上的资产价值是多少？为什么是报表上？当然是因为没有人要买啊。你闭嘴。如果没有市场，我要算上好几个星期才能给你精确的数字，因为我得一件一件算。那是。Will，闭嘴。Peter呢？去把那手带过来，等下和总裁开会。什么都不用说，我们上楼开会。快点，总裁执行前已经到了。大家请坐下好。欢迎你们，很抱歉这么晚要给你们进行开会通知，但是根据现在我们就是观察到的一些现象，我们有这样子的一个必要性。那不如这样子好了，就是先跟我们解释一下到底发生什么样的状况。总裁，就像我刚刚跟你所陈述的，就是如果你把13页上的数字，等一下我们还是请算出这个问题的分析师来跟我们做解释的状况。分析师是。那你好，你什么背景？怎么发现麻烦的？我是清大器材系毕业的 Peter， 我用早上 Dale 给我的资料，然后去用学在眼镜课学到的 VAR 方法来计算，发现了问题。Dale现在的状况是？早上被我们解聘了，我们现在还找不到他。找不到他？请你想办法让他在6点之前进我办公室，这样 OK 哦。好，然后 Peter 清大器材，你们现在很多学长在我们公司工作，这样那。请你告诉我，就是到底是发生了什么样的事情，然后你可以尽量清楚一点的把这个问题跟我们做一个解释的动作，因为毕竟不是我的脑袋把我带到这个位置的。好，请开始。首先，我们必须先知道 VAR 到底是什么。VAR Value at Risk， 也就是事情到底有多糟。我们有 S% 的信心，在 N 天之内，资产价值波动后，损失不超过 VAR 值。故我们可以知道 VAR 是一个时间与信赖水准的函数。以下我们介绍2种方法计算 VAR， 分别是历史模拟法及模型建构法。其中历史模拟法不需假设报酬的分配，其信念为相信历史会重演，而模型建构法则假设报酬服从几何布朗运动。历史模拟法藉由过去的历史资料，找出每一天的可能损失，并由高到低排序。当我们在计算 VAR 值时，我们先找出 S% 下一天的 VAR 值，再透过乘以根号 n 得到 S% 下 n 天的 VAR 值。举例来说，若我们有过去500天的历史资料，我们可以利用这过去500天每天价值的变化程度来模拟第501天的价值。若我们想知道的是 99% 下10天的 VAR 值，那我们就先将损失排序，最大损失的第5名则为一天 99% 下的 VAR 值，其中第5名是因500乘以 1% 得来的，透过乘以根号 n 得到 99% 下10天的 VAR 值。
第二种方法为模型建构法，这个方法是透过先计算出 n 天资产价值变动的标准差，最后再乘上常态分配下对应的 critical value， 就可以得到 var 值。举例来说，若我们的部位价值为1000万元，每日波动度为 2%， 我们想计算 99% 下10天的 var 值，算法就是将1000万元乘以 2%， 得到每天的波动为20万元，乘上根号时得到10天的资产价值波动度，最后再乘以常态分配 1% 底下的 critical value， 也就是 2.33， 我们就可以得到 var 值为1473621元。当我们了解 var 公式基本的样子后，也就是波动度乘常态分配底下对应的 s% 的 critical value 乘以根号 n， 我们可以进一步讨论波动度的样子。在上个例子中，我们面对的是一档股票。若我们想计算一个包含2个标的的投资组合，那我们就把 var 公式中的标准差改写成如白板上中的式值，其中 sigma a 为投资 A 标的物的部位价值乘上该标的物的波动度。我们亦可将投资组合扩增到多个变数，改写成如白板上的式子。利用以上的公式，我们可以再衍生，若是我们的资产组合有衍生性金融商品，那上式将代换成为你这个模型可以告诉我们什么？借由模型建构法，我们知道当波动度上升，将会使 var 值上升，而透过我刚刚的计算，这会使我们的风险值超过我们公司的资本，这会使我们的信用严重缩水。我们得面对更高的利率，尽管会找上我们，更严重的是，没有顾客会来我们的商品。所以我解释一下，我们刚刚你想说意思就是这场派对要结束了，然后我们手上还是有一大堆的垃圾卖不出去。是的。所以说，如果我们要把这些资产做脱手，老板，你这样是在杀鸡取卵。这样子的话，明天过后就再也不会有人跟我们交易了。我们卖东西一点价值都没有啊！这样东西是要卖给谁？而且你这样做可能会瘫痪整个市场。我们是用市场价值把这些东西卖给有需要的人，这样做哪里不对了？你今天处处为这个社会大众着想，只有我们想过了。我们今天不这样断尾求，今天瘫痪就是我们公司，这样结果是你乐见的吗？可是这样子的话，你就再也没办法卖任何东西给这些人了。我明白。你明白？对，我明白，就是这样子。我们今天说要这样做，就是这样做就对了。明天中午之前，我要看到96%的资产被出清，就是这样。好，大家辛苦了，那就是1个小时之后再回来跟我汇报，再会。所以就这样。公司的政策我也无能为力。我的天哪！很多时候这不是我们能决定的。不过……没有不过，你该庆幸今天是你发现这件事情，这让你可以在这场灾难中存活下来。看看你的同事，他们可就没你这么好运了。唉，赶快去做事吧。记者，我们刚刚没有开过会，也没有讨论我们要恶意出售公司的资产，还有，你什么都不知道。喂，喂，是的，他们已经找到 Dale 了，我们去把他带回来吧。嘿，可以进去吗？请进。所以我觉得就照原定计划执行好了。没问题啊。如果要这样执行的话，你觉得可能会有什么样的问题？该说的会议室里面都说过了。那这种不信赖，谁要来负责？大规模的裁员。谁要出来负责？是啊，总得要有一个人出来吧。这个我懂，我的意思是谁应该要出来负责？其他人意思呢？我有愿意加入了吗？他应该不会反对我们。听着 ，Sarah， 我们需要有一个人出来进行负责的动作。所以是我还是 Jerry？
是。总裁，我想你应该记得，1年以前我就提过这个问题。事实上，1年以前，我觉得我们现在不应该注意在这个问题上面，你会得到很好的报酬的。谢谢你这段时间来对公司的付出。这真是太夸张了。还有你说，这样根本就是把股东和客户的利益丢在一边啊！你知道你现在正在和做出这个决策的人说话吗？那个死老头子，怎么可以是你？你是第一个发现这个问题的人呢。别说了。什么叫别说了？这什么鬼公司？他就不怕我们去爆料？妈的，我现在一定要反对。董事长，你以为我这样就好过吗？对公司而言，我们不过就是一颗又一颗的棋子，利益它才是他们最看重的东西，我们随时都可以舍弃。至于像媒体爆料，如果你不要命了，倒是值得一试。但我想，要不就你现在出来顶我的位置，钱全部都给你没关系；要不我们就各自都做好目前的工作吧。这真是太不公平了。我知道啊，知道。好，首先谢谢各位一早聊到这里。各位交易员们，经过昨天晚上董事会决议，我们决定让你们有个任务，就是把你们手上的资产全部进行出清。请各位参照眼前的这份资料进行动作，无任何问题。当然，这部分我们也将依据各位的表现做出奖励。如果你们有办法在中午以前将你们手上的资产93%的进行脱手动作的话，你们可以得到140万美金的奖励。如果你最后这个部门可以脱手掉94%的资产的话，那你们就可以每一个人再额外获得130万美金的 bonus。所以，请大家现在开始珍惜1个半小时的时间，去找你们身边所有的联络管道，然后看有谁可以成为我们的买家。哦，对了，不可以用 swap， 请直接出清。喂，我是 Angelina。Hi Angelina，I'm Peter。Peter，你这家伙又要什么？我们公司最近出了一个新的包装形式，简言之就是我的损失就是你的获利，你有兴趣吗？多大的包装？是说你们最近公司有些不太好的消息耶？我知道，不比你多了啊。对了，你看一下你的荧幕，我刚把东西mail到你的信箱了。我的天哪，多少96美元一股。91。94。93。你这样太为难我了啦，你等我一下哦。喂啊，我接电话。Hey, what's up？ 新建公司的 Angelina 说要买那股担保基金，只愿意出93元一股。93。好了，就93吧。真的吗？这样不就代表每卖出1单位，公司就损失1亿吗？93就93吧，总比没有好。快去多卖几张。到头来，他们还是把你请回来了。其实我也是可以选择不回来啦，他们给了我2个选择，要么就是想尽办法把我所有的投资跟资产全部和这间公司绑在一起，看着它变成废土；要不然，我也是可以什么事都不做就坐在这里，1个小时净赚174800美元。看来我也是没有别的选择。也是，公司从来就不给我们做什么选择。我想要告诉你，你当初想要告诉公司的那些状况，虽然可能不是用你期待的方式，不过我想公司现在已经很明白了。像也是。嘿，你知道你正在和做出出售资产决策的负责人说话吗？1年前我就告诉公司这个问题，1年前我就告诉过总裁，没想到现在最后离开的人还是我。
想教你去说这场游戏。